穆斯林斋月已于11号开始，但加沙地区并未如外界期待的那般迎来和平。以色列和哈马斯方面就停火协议仍然存在巨大分歧。以总理内塔尼亚胡更放出狠话，誓言要彻底摧毁哈马斯。以色列和哈马斯势不两立。而就在此时，美以之间似乎也出现了裂痕。美国总统拜登当地时间9号接受采访时，回应了此前忘记关麦时说出的要和内塔尼亚胡摊牌言论。当地时间9号，拜登接受美国微软全国广播公司采访时表示，他将与内塔尼亚胡进行严肃会议，并称内塔尼亚胡因其在加沙的军事行动伤害以色列多过帮助以色列。拜登也对此前使用摊牌这一表述予以了解释。What I meant was, it's an expression used in the southern part of my state, meaning a serious meeting. And it was, I've known Bibi for 50 years, and he knew what I meant by it. 这也是拜登再次对3月7号声称要跟内塔尼亚胡摊牌的言论予以回应。当天晚上，拜登发表国情咨文演讲后，与国务卿布林肯等人私下聊天，忘了关麦克风。原本私底下的讲话，在有意无意之间被摆上了台面，被美国媒体逮个正着。此番言论一出，立即引起轩然大波。拜登说的摊牌，直译则是来见耶稣，是一种美国俚语表达，意思是进行直言不讳的对话。路透社指，这意味着拜登在加沙问题上对内塔尼亚胡感到沮丧。第二天，拜登又试图以开玩笑的方式找补，但美国媒体似乎并不买账。Why does Mr. Netanyahu need a come to Jesus meeting? What are you hoping to achieve? I didn't say that in the speech. After the What about after the speech? You guys eavesdropping on things. 根据内塔尼亚胡的说法，以军正接近完成战争的最后一部分，战事不用2个月就能结束。报道称，内塔尼亚胡这是直接无视了拜登的红线警告。澳大利亚人报则认为，这可能成为美以关系的转折点。报道指出，拜登和内塔尼亚胡之间的矛盾存在已久。此外，双方在战争结束后由谁来管理加沙、消灭哈马斯势力所需的军事战略等方面的分歧则更大。如今，拜登的摊牌说，则是将背后的矛盾公开化。目前的这个分歧不会完全的动摇这个美以之间的这个特殊关系。从拜登的角度来看，它更多是一种顺水推舟的这么一个态度，而且它大多数的这个攻击基本上都是针对内塔尼亚胡本人，还没有扩大到对于整个以色列他的政策的一个抨击。以色列是美国重塑在整个中东影响力的关键一环，所以他不会如此轻易的放弃和这个以色列的特殊关系。深圳卫视注意到，虽然在人道主义问题上美国开始向以色列施压，但在支持以色列消灭哈马斯这一点上，拜登政府仍然展现积极态度。拜登表示，保护以色列仍然至关重要，其中包括美国不会切断所有武器供应，仍然会继续向以色列提供铁穹系统。不过，政治新闻网援引4位美国官员的话称，如果以色列决定接下来大规模入侵拉法地区，拜登将考虑对以色列的军事援助附加条件。从去年底的时候，拜登就已经提出了这么一个概念，但到目前为止还没有落地。如果这个方案真的落地，首先我觉得不会对以色列的军事能力造成根本的冲击，因为以色列它的这个军备国防体系尤其是工业体系非常完善。另一方面，我觉得与其说是改善加沙的情况，不如说是让它这个恶化的程度进一步的减缓而已。如果以色列进攻拉法的话，那会带来这个巨大的人道主义灾难，这一点应该是难以避免的。事实上，此前外界普遍期待以色列与哈马斯能在穆斯林斋月来临前达成停火，但据法新社报道，在一些伊斯兰国家的斋月11号开始之际，加沙地带的战火没有一丝一毫的缓和迹象。我们看到，随着穆斯林斋月的到来，以色列与哈马斯不仅没有达成停火协议，而且以色列还对加沙地带进行了新一轮的打击行动。那对此您怎么看？其实，在刚刚结束的谈判过程当中，哈马斯的态度非常积极，甚至在谈判失败之后，哈马斯仍然表示会寻求新一轮的停火谈判。相反，以色列的态度则显得相当消极，甚至是拒绝派代表出席谈判会议。同时，在谈判的要价上，双方给出的价码也是天差地别的。哈马斯并不想释放全部人质，但是却要求达成一个永久性的停火协议。为此，哈马斯甚至愿意做出重大妥协，可以考虑在停火之后跟巴解组织组建联合政府，而以色列则坚决拒绝永久性全面停火。
只提出以临时停火6周的代价，换取哈马斯释放所有的人质。那么从中我们可以看出，双方分歧的本质实际上是聚焦在哈马斯的生存权问题上。哈马斯愿意谈判，并且答应释放部分人质的目的，最终都是为了让自己能够在加沙这块土地上继续生存下去。相反，以色列则宁愿牺牲那些被扣押的人质，也要剥夺哈马斯的生存权。另外值得注意的是，以色列即使顶着来自国际社会，尤其是来自美国和伊斯兰世界的巨大压力，也要坚持彻底消灭哈马斯组织。这背后实际上还意味着，跟外界近来得出的以色列无法彻底消灭哈马斯的判断相反。当前的以色列已经是信心爆棚，认为自己可以逼其攻于拉法这一域，在个把月时间内就可以结束战斗。那对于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跟美国总统拜登在以色列与哈马斯的冲突问题上矛盾进一步激化，您又怎么解读呢？确实，继几天前公开表示要跟内塔尼亚胡摊牌之后，拜登又给内塔尼亚胡画下了一条清晰的红线，也就是以军不得攻入加沙地带南部城市拉法。能够让外界感到惊讶的是，面对拜登越来越强硬的态度，内塔尼亚胡不仅没有退缩，反而是摆出了针锋相对的态度，也向拜登亮明了自己的红线，既不能让去年10月7号哈马斯屠杀犹太人的事件重演。为此内塔尼亚胡还搬出了自己的靠山，即以色列的主流民意，也就是彻底消灭哈马斯是以色列的国家利益，同时也是以色列国内压倒性的主流民意。这两个人公开互呛，背后发出的政治信号就是，无论拜登如何施压，内塔尼亚胡将会不顾美国的反应，继续按照自己的意志打下去。值得注意的是，原先外界普遍认为，在这场以色列与哈马斯的冲突中，美国对以色列的支持是决定性的，美国对以色列的影响力也是决定性的。也就是说，没有美国的支持，以色列将会打不下去。只要美国一声令下，以色列就会停止在加沙地带的军事行动。然而，从内塔尼亚胡公开顶撞拜登，甚至是给拜登画红线的情况来看，我们有理由怀疑，美国对以色列的影响力究竟有多大？美国究竟能不能控制住以色列？而在我看来，美国对以色列的影响仅限于当美国的做法符合以色列意愿的时候，也是美国的影响力仅限于为以色列实现自己的战略目标来提供帮助，以及在关键的时候站出来保护以色列，还有为以色列挡子弹。但是当美国和以色列的国家利益、国家意志与战略目标产生冲突的时候，美国实际上是左右不了以色列的。这就是面对拜登苦口婆心的劝说，要求以军尽量避免伤及加沙地带平民的时候，内塔尼亚胡政府会充耳不闻的原因，也是双方在战后究竟应该由谁来管理加沙这件事情上会各说各话的原因。相反，我认为在美以关系中，真正占主导地位的反倒是以色列，或者换句话说，多数时候都是以色列在左右美国，甚至是牵着美国的鼻子在走。以色列之所以能够做到这一点，第一凭借的是美国境内的犹太财团的力量，第二凭借的是美国国内因为宗教情结支持以色列的主流民意，第三凭借的是拜登的制衡者，也就是亲以色列的共和党与特朗普的力量。而这也是内塔尼亚胡政府虽然顶撞了拜登，拜登就不敢中断对以色列军事援助的原因。